什么和崩坏三联动了？这之前没玩过呀，这赶紧往后问问啊。这崩坏三好不好玩是什么故事？终于到这一天了，崩坏三是一个健康阳光、积极向上、可爱女孩子、温暖贴贴的甜甜游戏哟。入坑吧，我带你去往事乐土游乐园买。太热情了吧，这来甜甜剧情，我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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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会儿想到他忍不住想哭，我就忍不住想笑。哎，确实啊，这个崩三果然是甜，这鸡子爱伊奇安娜花火三个人天天太甜了。花火啊，第九章怎么了？这鸡子爱掉下去的时候被花火救了嘛，然后还说到砸死一个什么主教叫什么奥托，怎么了？你是说鸡子没死？不是，怎么了？当时你们玩不会不是这个剧情吧？妻子，等等，花火是这次联动的，你们当时不会没有花火吧？妻子阿姨，我要成为最强的女武神。妻子阿姨死了？她不会吧？不完美的故事，变成你所期望的样子。不是，看不懂，但是马拉尼。不好意思，我怎么可能是比利的 CV 呢？不是这笑吗？悠悠，早上好，姑娘们，又到了出道的时间了，来吧，新回骑士，准备变。一点都不像，你们听着，这边像原版？这绝世灵的怪。是绝世灵的怪，你别跟我说他弱点是眼睛，然后打下他好不好？不是，这上手没有门槛的吗？哦，怪物倒还好，就是你是文案。开拓者广场写在列车上，我在游戏里面主线要开列车。我在游戏里面主线运用贝洛伯格开列车，好熟悉啊！三人配对，连携技，提安娜时间，崩三里散步。看，那边米哈游玩家开会呢。那米哈游新游戏能不吸引你们米哈游老玩家吗？那像我们这种打永劫，多少？13万多星球。是哥们儿，你氪了多少？你，哎，不对呀，你只有一个杰帕德啊，然后免费送的真理医生，你，啊，吞吞鼠，我的天，能吞这么多的吗，老哥？对，他只把新手卡师武士抽完了，剩下的啥也没懂。好好好，为了六营怒下卡师，再配合这列车的背景音乐，哈。我们什么都明白了，来，先给他把普世抽了啊！克拉拉，哎，很好，这个时候出克拉拉，那流萤池就不要出了，然后我们就主打一个快嘛。后续又出了白鹿光锥，哎，没什么意思，我们直接来抽流萤，120+13230，哈，来了，吞吞鼠加单推人，厉害哟，你明白了吧？抽卡居然要画猫，
哇，那我可是顶级画家。你画的这是什么？哆啦 A 梦机器猫啊。啊，这太抽象了吧，你就你这还能出白起？白起是谁？秦国战神，你要画一个猛一点的吗？哦，我是说猛一点的猫。加菲猫很猛吗？炮就是猛吗？哈哈，你真的你灵魂画家，你就画像不像吧？不是，你这样怎么可能错得出来啊？白起啊，秦国战神，百战百胜的角色，你这是什么？啦啦啦啦啦啦，黑猫警长，黑在刑场，黑色为尊，黑猫警长，胡了。这知更鸟币这有啥用啊？就唱歌。哎，管他干，满足会不能了就可以，对吧？啊？一二三四。1500信商票，不够一次十连的，专票，1570张，不是兄弟，你是把杀金币给抽出来吗？不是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多票，这打的仗也太无语了吧！不过号主说他这个号巨肥无比啊，他这些票是要同时抽杀金和禁流的6+1，注意只是6+1，把金额先拿过来，我倒要看看他这个号多肥啊！来，开始开局。两位西路板，这不很正常吗？20，还西路板30，你30，你这还说自己是飞号，你让我怎么活？而且你再看看你那满面的黄泉和罗刹，真是妥妥一养夫大佬，米哈伦对你很差吗？哇，笑死，直接拿下！哎，你要摔死了啊！没事，我要抽万叶，这叫一命换一命。略感疲惫。好，看好了，断刀冢，这个是万叶友人的墓，在这儿出万叶，万叶一定会过来看他友人的。哼，所以是万叶友人让你去保底的吗？没事，只是万叶来迟了，但是并不代表他不会来。总会有地上的生命敢于直面雷霆的威光。啊，小胖虎，耳朵还能动呀，还带2张金票票呀。就是你，让我跑快3公里摔，就把手机屏给摔碎了，出击，是吧？有专票是吧？来，给我抽，抚慰我受伤的心灵。就是一个这样小肚鸡肠的人，我看不惯，我眼红，我心太炸了。不是，他主他永远只能无命，我不想他妈命啊！这次老师可怜了老杨，我真的不想他妈命，我真的不想，我真。完了，兄弟们！啊，我感觉我好像有双重人格。刚刚我是发自内心的希望他歪，但是现在真的看到妻子老师了，就，哎，就是。突然心里有种五味杂陈的感觉，我就感觉自己真不是人，不是我为什么说人家歪啊？我真的，号主对不起我，哎。华涛，华涛，华涛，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啊哈哈！啊，真的是百分之一发，发自内心的真拿中了。看，他从前天早上就打到今天晚上。一直在刷门口这3个小怪，哈哈，他打不过大头幽魂。不是，他是筑基流派，他的悟空107级了。啊？接下来他打谁都是死。这位也不好惹，他昨天腹痛了，现在是2周目。啊？那他还在这叮叮叮的吃药干什么？因为他是核爆流。哎呀，完了。啊，还有没有正常点流派？就有点害怕。
有啊，那边那个他玩轮椅流，哇，手残倒不残，浑身上下回血装备，干啥都加血，一上车都打下来，哇，身上血换十几轮了，哇，就是好。怎么还会玩手机的？好，他没电脑，玩的画质低配流，喏，打到火线锋了。